来声音，咣咣，我靠，我，哎，搬着，哎，我靠的，哎嘿，嚯，没有老干妈的，都没有灵魂了一样，是吧？哎呀，我靠！哇，关键是啥？关键是给个双击，给个赞呢，是不是？给一个。今天吃多少斤啊？今天终于可以饱餐一顿了。又搞了还要吃到有你屁股开花。你这小心思那么早就看穿了。哇，还老子这么上你大？嗨了，我操！梭子蟹，这个母的，看看里面的膏，哎，没有多少膏。其实梭子蟹，我跟你讲啊，我靠，这么烫，真烫，你知道冒烟，你知道它能不烫吗？啊！哦，不，还烫啊！哎呦，我靠，还行啊，挺肥的。哇！徐富阳哥，别忘了。非常就吃在咸菜个味嘛，你咋个来了？咦，这个油不是又臭又腻，我才不吃哦！看看我做的肥肠，油光锃亮，饱满口淡，看起来多有食欲嘛。真香！哎呀，肥肠还是吃在咸菜个味嘛。哦，你太智慧了嘛！你看我做的肥肠，干干净净，软烂入味，这样吃起来才爽嘛。真香！哎呀。肥肠还是在咸菜好吃，赶紧不好吃，我要吃！你们两个闭嘴，让我分享说哪个好吃。做菜你不会，我来教你做。葱姜蒜炝锅，没有葱，我靠，崩我！没有葱姜蒜的菜，我跟你说怎么做它也不好吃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一定要给它，哎呀，我去他哥的嘞！来点老干妈，它有点辣，哎，咱们少放一点酱油啊、老抽啊、醋啊就行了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你看，哦呦，这一下就闻出来那个香味了，哎，你要是有啤酒的话，你就过来一起吃点；要没有的话，你就看着。双击一下，给个赞。哎呀，你这个辣嘛，臭死了！你把我的鱼都臭死了！你这啤酒也叫来臭豆腐嘛？我就说给你看，你看我做的臭豆腐好看也好吃。臭豆腐就臭在安逸嘛，你怎么一点不臭看我做的？臭味十足，这才是正宗的臭豆腐。真香！而且粉丝做哪个好吃？鲍鱼看到没有？哎呀，鲍鱼的肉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它有不能吃的地方，在这个后面。哎，把它后面这个给它摘掉，不能吃的。哇，鲍鱼很补，对不对？
啊，这海洋虾也好吃啊！海洋虾，我跟你说啊，它没有土腥味儿、泥腥味儿，它是海里的，跟淡水虾跟它比，你没法比，你知道吧？起不了。又想又往吃不是没得门儿，你人呢？那往这儿跑了嘛？救命呀！救命呀！哎呀，兄弟，不好意思啊，你敢跟我说做啥子？搂进去了。哼！还好我早上吃一个都没晒。哎呀，姑娘，我是太起来嘛，我都讲了你很久。我说你最近至少有饭了，没饭了，我帮你吃了。它真香啊！我真大家都觉得我在说吃的。好喽！我靠！哇，爆头！老铁，给个双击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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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脑袋瓜拍得嗡嗡的。哦。黄炕，我不要搞那么些鸡螺丝，搞螺丝能吃。哎，最爱吃的就是这个腿，爆炒，Q 弹，你知道吧？滑顺。是滑还是顺滑？弄点米饭啊，一定要弄点米饭。这边有一个象拔蚌，哇塞，这个东西哈。它不是煮熟了吃，它是烫一烫就可以吃了。太烫了，盖上锅盖。这个可是好东西，你知道吧？可是一件补的东西。哇，这么大！哇塞，这就是你的丝袜，这就是你不听话的样子。好烫哦！哇塞，你看到没有？很补，是不是很大？可大了。